朋友们大家好，我现在在贵州的贵阳市，现在我所处的位置是贵阳市的关山湖区。刚才参观了贵州省的博物馆，旁边这里就是贵州博物馆了。这个视频啊，带大家在贵阳市的街头上走一走，带大家看一下现在贵阳市现在的一个发展变化。贵阳市今天的天气不错啊，我在贵阳待的这几天天天都是大晴天，蓝天白云的，非常的漂亮，好久都没有见过这么漂亮的天气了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在镜头前面这边有一栋长得比较奇怪的大楼，这栋大楼就是贵阳的一栋标志性建筑。我在贵阳的城市里面很多地方都见着这栋大楼的图片，今天刚好来到这里带大家看一下这个建筑。大厦的名字叫做201大厦，顾名思义，这栋大楼的总高度是201米。因为这栋大楼的长相比较奇特，所以在贵阳非常的有名。有网友说，这栋大楼从外表看过去长得像少数民族的一种乐器，那种芦笙，所以也被网友称作为芦笙楼。我刚才在贵州省博物馆里面看见过关于这个芦笙的一个介绍，确实那个乐器跟这个房子长得还挺像的，网友的脑洞真的是大开。我在贵阳市待的这几天，发现贵阳市这个城市非常注重绿化建设，因为我在坐车的时候可以看到，在马路两侧包括中间的绿化带种了好多像这种植物还有树木，非常的漂亮。而且大家也知道，贵阳市周围的山比较多，没事的话可以去爬山。前面这边还有一个公园，关山湖公园。我发现贵阳市市区里面公园也比较多，把这些自然景观还有城市的发展建设融为一起。你看贵阳市城市建设好不好？前面这里盖了好多房子，这里应该是贵阳市发展比较好的一个区域吧，因为关山湖区也是贵阳的一个新区，这里应该是贵阳市的一个商务区。因为我可以看到这块周围有很多像这样的一个写字楼，这块就是贵阳市的国际金融中心。在没有来到贵州贵阳之前啊，我一直以为这边发展的不怎么好，因为贵州省是我们国家发展比较落后的一个地方。但是这次来到了贵阳这边，真的是超乎我的想象。来到贵阳之后才发现，原来贵州省贵阳这边并不是大家口中相传的是比较落后的地区。你看看这块，我现在走到前面去带大家看一下，左边这边是贵州省图书馆，这个图书馆也是建造的相当的壮观，非常的漂亮。前面这里就是贵州贵阳的第一高楼，也是整个贵州省的第一高楼。这个高楼是一个双塔结构，它一个楼是比较高的，这个高楼有400多米，据说旁边这个有300多米。这个高楼其实它是一个双塔结构，因为大家可以看到它这个房子，两个房子从外表上望过去长得比较相似，只不过一个楼比较高，这个楼比较矮一点。前面这个高楼是高度据说有400多米，这个也有300多米，是一个双子塔一个结构。外表望过去是一模一样的，右边那边比较高的那栋第一高楼总层数有70多层，旁边这栋300多米的好像也有50多层。我等一下走近一点到这栋楼的底下，近距离带大家看一下。你看贵州贵阳现在发展的多好，是不是跟大家想象中的贵州完全是两个样子？我感觉在这里生活上班工作真的太幸福了，这里环境又好，而且贵阳市这个物价也不是特别高，在这里生活真的好幸福啊。这里这块就是贵阳市的一个金融城了，因为你可以看到在这些写字楼上面有着各种各样的银行的标志，不知道这些银行为什么都选择扎堆把房子建在这里。你看像前面这里有兴业银行、贵州银行、中国农业发展银行，前面那边还有光大银行、太平洋保险等等，各种各样的银行都在这里扎堆的。前面那里也分布了很多写字楼还有居民区，而且这块周围还有很多大楼在正在建设，那边还有建设银行、美的置业。
我现在走近一点看一下，到这个兴业银行大厦这个楼下这块，从这个望一下贵州省贵阳市第一高楼。我现在向上面望去，好高呀，这栋大楼太壮观了。这个房子现在已经建造好了，不过里面现在还没有企业入住，好像很多公司现在正在装修呢。旁边这个房子已经建好了，而且已经有公司企业在里面投入使用了。这个楼有300多米啊，有50多层，旁边那个有70多层。要是站在上面，可以俯瞰整个贵阳市。而且它这块的房子不止这一栋高楼，你可以看到前面这边还有很多10几栋、20多栋、100米多高的这种办公写字楼。等到它这块周围的房子全部都建造好了，这块周围发展的话就比以前更好了。在这里上班的人应该也挺多的，因为这里面写字楼也比较多。贵州农信。